来复习历史，中国四大发明：造纸术、火药、指南针，还有印刷术。火药、纸要纸、印刷术，我们要教的叫做指南针。指南针可以利用磁石指示方向，所以呢，西方拿过去之后就可以知道南北方，就开启了大航海时代。OK， 啊，这是历史课上教的，就是我们的指南针。指南针这个这里讲的就是以前中国的发明过程，这个考试基本上不会考。战国时代就有做这个司南，可以指示南方的。然后东汉时间就知道说它有指示方向，然后就有人做了一个指南鱼。照指南鱼指示，他把它做成鱼的形状，因为放在水里嘛，可是它就是个东西会跑来跑去，然后停下来的时候会指向南北方。等一下有别的影片，还有别的影片也在做同样的事情，只是它没有做成鱼而已，指南鱼。然后呢，这个就知道磁铁可以做成指示方向，帮助水手认清楚，然后呢传到了西方，就开启他们的大航海时代。这件事情基本上国中生不太会考。那传说皇帝大战蚩尤，做了一个指南车，指南车上面没有磁铁，它不是利用磁性来指示南北，它是利用差速齿轮。听不懂不要紧，你父母亲如果有开车的，你爸爸妈妈开车的时候把方向盘转一圈或转两圈，放手，方向盘会自动回正，然后指向车头的方向，所以它会固定指向固定方向。当然车子是指向车头方向，不会固定指向北方，一朝北方开不会这样，但是它会指向车头的位置，就是差速齿轮，不管你怎么转它都会指向固定的方向。这里的这个里面没有磁铁，所以不要以为皇帝就要用磁铁指示方向，不是，他是用差速齿轮。刚才讲了一个中国的发展过程，这个基本上不会考，会考是这个西方的过程。这些内容我后面都会再教到，那你就要记住，然后考试会问。这位大哥哥首先指出地球就是一个大磁铁，所以会指磁针指向南北方，所以这位先生首先说地球本身就有磁性。接下来两个更重要，就是我们要教的重点，第一个叫做电流磁效应，电会生磁。这位先生首先发现通电的导线上会产生磁性，会有磁力，叫做电流磁效应。后来潘培先生继续发扬光大，会出现我们后面要教的内容，安培定律啊，安培右手定则啊，就是后面要教的重点。那么这个叫做电流会产生磁，那反过来呢？电流会产生，反过来呢？磁会产生电。法拉第，发现了电磁感应原理，利用磁场变化产生电流，这是我们最后面要教的重点。电磁感应，前面在教变压器的时候提过，利用电磁感应的原理，我们说以后要教，在这里要教，然后产生了发电机，以后会教发电机，前面那个有个电动机，不是后面的重点，所以这些都是后面要教的内容，后面要教的重点。这个是有人会考的，考你说谁发现了什么，或什么东西是谁发现的，所以这个是你要背要记住的事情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另外就是现在的发展就变成把电跟磁融合在一起，所以我的标题叫做电磁学，有电有磁，电跟磁的交换，然后电生磁，磁生电嘛，所以合起来发展出一整套的理论，那当然要到大学的时候才会好好学了，高中当然也会教。那它有些很多应用啊，这里就出现一些东西，不过这里举的例子几乎都已经绝种了，录音带已经绝种了，电脑磁片应该也算绝种了，
信用卡的磁条应该还在，不过其他没什么用处，它是靠晶片。但是生活中是用到很多的电子感应，包括电子感应的现象，包括那个悠游卡就是电子感应的原理。所以看一下说哦，它有用就可以了，就是跟你介绍一下。刚刚跟你讲过了，前面所提示的西方的发展的过程，那是考试会考的内容，然后就要请你注意 ，OK。